俄罗斯国防部周二表示，俄罗斯用导弹袭击了乌克兰西南部城市奥德赛附近的一个军用机场，摧毁了美国及其欧洲盟友向乌克兰提供的无人机、导弹和弹药。国防部表示，高精度的玛瑙导弹击中了奥德赛地区一个军用机场的物流中心，当时外国武器正通过该机场运送。声明称，装有无人驾驶拜拉克塔尔 TB2 无人机以及来自美国和欧洲国家的导弹和弹药的机库被摧毁。俄罗斯导弹和大炮还袭击了乌克兰各地的各种军事目标，包括指挥中心、武器库和 S-300 防空导弹系统。